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一起来看一台这个老的奥迪 A4 B6，它这个空调不制冷，这个温度开到最低啊，它这个还是自然风。其实我们上期讲了一个奔驰的这个空调不制冷，然后我们今天看看大众奥迪的。其实他们这个检查的这个思路啊，虽然是不同的品牌啊，其实还是一样的套路。都是通过这个数据流啊，基本上就可以确定这个故障点在哪里了。我们先进去读一下它的这个数据流。其实我们这个数据流啊，主要是看它这个空调泵工不工作。我们就要看它这个电磁阀，或者老款的，你再看看离合器有没有吸。基本上就可以知道这个故障是机械故障还是电路故障。你看它这个N280的电流啊，0.65安培，说明它的空调泵是工作的。如果说空调泵不工作的话，它有这个切断规则。你看当前的还有上一次的。我们先把这个空调开关关掉，我们来试一下。关掉之后，你看当前的这个切断规则啊，就是6，它6表示这个是开关关掉了，然后上面的电磁阀的电流啊就没有了，说明空调泵现在就不工作了。我再打开，然后它这个电流又有了。所以说，如果是说别的原因引起它这个空调泵不工作的，你只要看这个切断规则就可以了。到时候我们去看一下各个这个切断规则的这个代码代表什么意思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空调泵的这个前面这个泵芯啊，我不知道这个视频看得清楚吧？这个中间呢已经不转了，说明它这个保护装置啊已经断掉了，这个空调泵已经卡死了。它前面有一个保护装置，如果说空调泵卡死了，这个保护装置断开，就是保护这个皮带啊，不把它给磨掉。这个拆下来的这个旧的空调泵啊，前面这个保护装置啊已经断掉了。它这个空调泵卡死之后啊，这个必须要断掉，不然皮带就要拉掉了。我到这个百度上搜一搜大众奥迪空调切断代码的意思。这为什么要到网上去搜呢？因为好多网友说啊，这是因为没有资料和这个电路图啊，好多故障没法修。切断代码的资料我电脑里也有，这里和大家演示一下。其实好多东西在网上都能够搜得到的。你看这个搜到的，它包括告诉你看哪一组数据流，然后每个切断代码，代表了什么意思，这个上面都写得清清楚楚的。对于修车啊，其实我想提的是，大家要分清楚核心知识点和边缘知识点这两个概念。其实我们就拿这个车来举例子，你知道看这个数据流，确定这个空调泵是否工作。如果不工作，通过切断代码再进一步缩小这个故障范围，然后这个就是核心的知识点。然后这个切断故障代码具体的这个数字代表什么意思，那就属于边缘知识点。其实为什么要这么讲？因为核心知识点我们在这个故障诊断过程中要用得到。如果说你不知道这个核心知识点，那你这个故障可能是诊断啊就没那么顺利了。如果你知道这个核心知识点，你读这个数据流发现一个切断代码，让这个空调不工作了，你也不知道这个代码是什么，你像刚才这样到网上搜一下，是不是就知道了？然后这个就属于边缘知识点，因为边缘知识点它不影响你这个故障诊断，也不影响你这个维修。核心知识点是一定要掌握的，因为这个东西决定了你检查故障的方法和思路。边缘知识点呢是用来查的，你不需要去记住，你只要知道这个事情，到用的时候你去查一下就可以了。当然，如果说你核心知识点掌握了，又能记住这个边缘知识点，那肯定就更好了。但是个人的这个时间和精力啊，肯定是有限的。你不能说把所有的时间都花在这个修车上面，就是平时空下来还可以很多事情去做的。
如果说你天天在这学啊，这个东西谁也受不了，你肯定也坚持不住。我也看到好多培训啊，把这个边缘知识点当着这个技术来教，列着很长的清单，然后说每一项啊是代表什么啊，有什么意义啊。其实这个也没有什么必要，因为这些边缘知识点，你只要知道这个事情，把它存在哪，存在电脑里面啊，或者用的时候啊，知道去哪找就可以了。因为你把这个时间都浪费在这个边缘知识点上面，因为这个东西知道的再多，它不能提高你这个诊断的水平。这个一讲就跑题了，这个就是涉及到了这个学习策略和方法。其实这个修车啊，学习策略和方法是非常重要的，这个一会儿半会儿也讲不完。大家如果说真的对这个怎么去学这个修车啊感兴趣的话，我们可以专门拍个视频讲一下。欢迎大家评论区里面留言。然后呢，这个车它还漏这个制冷剂，然后呢，我们后面演示一下这个空调检漏的一些小技巧。我们看这个车的这个冷凝器，现在看上去都非常正常。这个车来的时候，这个制冷剂已经不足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如果说像这个冷凝器啊，我们怎么来判断它是不是漏？我们在这个冷凝器上面喷一层这个水，不要喷的太多，因为之前我这个同事已经喷过了，他们也查过漏了。我来给大家演示一下，你把它薄薄的喷一层水，然后发动起来，等它干一会儿，然后再看一看。然后像这些管路啊，如果说确实是漏的话，它一定会有这个压缩机油的油剂的。你像这种膨胀阀这边，我可以说这个肯定不会漏的。包括这个管子接头啊，它这种干得很。你像这高压管这边下面有油剂的，就有可能是制冷剂的，因为这个可能是把这个高压接头啊喷下去的。所以说这个压缩机油啊，是这个空调检漏啊最重要的一个线索。只要仔细、耐心，就是说你顺着管路啊，每一个地方都看到了，基本上是能够看得出来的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冷凝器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没有干的地方，就是它为什么没有干？就是因为这边它制冷机泄漏啊，压缩机油粘在这个冷凝器外部，又有灰粘在上面，然后你这个水喷在上面之后啊，它就没有别的地方那么干的那么快，然后它这个印记就在这儿。所以说这个只要看着这个压缩机油啊，这个空调检漏还是非常简单的。空调装在外面的部件，其实只要仔细一点，肉眼就是把每一个地方都过一遍，基本上是能看得出来的。蒸发箱的话，你可以把这个里面的这个空调滤清拆掉，用内窥镜去看一下这个蒸发箱的表面。如果说蒸发箱漏的话，你进去看的话，它漏的地方啊，它也会有明显的这种油迹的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